赛场在变，对手也在变。我感觉我很有可能是在走一步烂棋。不会，只要你想，什么时候开始都不算晚呀。工作的话，我也已经找到不错的工作了，挺稳定的。重返赛场，变化太多了。要是打不出成绩，未来可能会很麻烦。林阳，你听我说，没有关系的。我特别高兴你能够回来继续打，真的，没有关系。不管以后发生什么，你都还有我呀。你想，当初你追我的时候，还是一个穷学生，我也还什么都不是。我们一起再差，也不会比当初更差了，对吧？而且我现在积分排名已经世界第3了。你就算是再差，你也是世界第3的男朋友。你别笑，我是认真的。林阳，我就是你人生的退路。往前走吧，你身后有人。你看你又笑，我难得说句认真的话。好了，我不笑了。快去练球吧，我这边也要开始忙了。你忙什么忙呀？你都半夜3点了还不睡觉，你得注意身体，知道吗？下次不许了啊！知道了。那我训练了。
你干什么？我刚跟教练聊天才知道一件事儿，你竟然都没告诉我。小果，咱俩关系这么好，你也太不够意思了吧？什么？你男朋友复出了呀，而且刚复出就得了澳门预选赛的冠军。你在哪儿？我在公寓呢。你没在澳门？回来了，在补觉呢。我忘了有时差了。没关系，起来了。你去澳门比赛为什么不告诉我呀？不是问了吗？你问我的那个时候，在澳门。对。在比赛前套我话是吧？知道你在训练，本来不想打给你的，后来坐在休息室里，忽然想找个人说话，就只想到你。紧张呀？对，紧张。你小时候没有吗？就是以前比赛的时候。没有，可能是初生牛犊不怕虎吧，就觉得自己一定会赢，这是一站预选赛的冠军。但这是一个好的开始。对。我真的特别开心。哎呀，那你还是先补觉吧，我不跟你说了。好。挂了。情愿被点亮。过去的我，生命里每一天都在等待这一刻，像每一颗流星预留的夜空，终于迎来了心动。看着你的目光，心甘情愿被点亮。未来的我，生命里每一天都会延续这一刻，像被一朵云燃尽的天空，终于告别了心中，打破光亮去绽放。
小果，我拿到职业赛资格了。可惜了。